還是針對着食安法的修法，台中市長盧秀燕甲台北市長蔣萬安昨攏有去參加行政院的審查會議，但是會議也未結束，兩個人就提早離開了，因為因認為中央對修法並無共識。民進黨的立委曾瑞雄是經體口舌，講真可惜，去參加這個行政院會，煞這個鏡頭翕翕咧就先走。坐共一台車前往行政院，總會參加食安法的修法會議。台北市長蔣萬安親身替台中市長盧秀燕也雨傘，當然離開也哪像參上好的。衛福部臨時端出很多東西來，不要說地方政府，其他部會都不知道，所以包括今天法務部也有很多的疑問哈，也是頭上冒很多的問號。會議自4點開始，兩人同時參加會議，點無3點鐘，到下晡6點半了後，就稍早離開會場。主持會議的前衛陳市長看一個鏡頭，甲高雄市長陳其邁做為理性。是講中場休困了後，就隨個登來會場。剛剛院長也找我們大家再進去談一下，院長關心這修法的進度。那昨天我們就覺得很可惜了，那個去參加行政院會的人，好像這個鏡頭拍一拍就跑掉了。帶頭被化解食安記錄，煞提早離開。面對外界的質疑，蔣萬安加大力頭，呼籲大家7月5上開道。邀請立法院長韓國瑜參加食安的遊行活動，強調韓國瑜表示支持。另外，國民黨團也有收到動員令。我們歡迎嘛。事實上，我在我的選區裡面，跟重要的我們的區域的這個相關的人員，我開了一次會，然後看到要大家怎麼動員。在野黨抓住這樣的一個食安的議題來上街頭，預先來操兵。也很合理啦。雖然名字講說為了捍衛國人的食品的一個健康，街頭捍衛不了人民的健康。為開道的遊行備戰，背後的政治意思，各方攏有無共的解讀。